连接大庆大城社区和德安路，可以疏解大庆大城社区拥挤交通量的12米宽连外道路工程还在施工当中。今天下午，市长张通荣和秘书长许清坤一行人特地到现场视察，预计明年6月全线可以通车。在市政府地震处长田家乐、研考处长李国商、公务处副处长张元良等人陪同下，市长张通荣和市政府秘书长许清坤一行人到中山区大庆大城社区视察连外道路工程，将可以衔接到德安路，预定一期工程今年年底可以完工，二期工程到明年六月也可以完成全线通车，疏解大庆大城社区庞大的交通量。即将在103年的这个12月30日，就完工。目前呢，我们一期的工程进度呢，我们预计进度是28.92，现在是30.02。我想这个工程进度有超前，我想我们一定会在今年度呢，我们这个12月底以前啊，为了完成一期的这个630公尺的一个道路，总共宽度啊是12米。第二期工程即将在103年6月份，6月1号正式开工。我们总工程的一个长度呢，也是12米啊，有呢这个820公尺的长度。总工程费呢是1亿1000万，我们准备呢，包括二期的我们这个820公尺以及区外的81公尺400万，总共呢是1亿1400万，我们即将在明年104年的6月30日啊，全部呢，总长这个1531公尺呢，都会正式呢来完成通车。我们包括了周边的绿美化，我们电信电力，还有我们包括了排水，还有我们其他的一些公共设施呢，我们都一并呢，都来完成。另外，市长也表示，原本担心的电力和电信问题也都已经获得解决，不会影响到完工通车的时间。已经这个台电都 OK， 电信部分也编了500万，应该也是没问题。我们特别呢，公务处的商务处长特别提到，只要管线单位有问题，随时呢，请我们地震处跟工程单位和我们公务处联络，公务处会在每个月的我们这个管线汇报会提出来，请各单位一起来配合。我们希望这个工程在今天的简报当中都这么这个顺利的在推动。记者吴俊松采访报道。